家好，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，有请我们今天的两组嘉宾，欢迎你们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小曹，21岁，来自河北；学生小林，21岁，来自吉林；学生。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觉得对方是个怎样的人？他是一个谈恋爱中的巨人，生活中的矮子，总做华而不实的事情，都有假真心。他哪儿都好，就是对我太苛刻了。忍受不了对方的什么缺点？他特别没有人情味儿，又无能又爱哭，还爱吃醋，还特别没有上进心。他不该不顾我的反对去参加选美。另外，我对他这么上赶着，他不该总是给自己留后路。背着你参加了选美？啊，对，就是有一次我们暑假实习嘛，我去报了一个礼仪培训班，然后呢，我们老师觉得我自身条件不错，说是让我去参加一个国际小姐的选美比赛。我跟他说了，他不让我去，还跟我吵一架。不是，你不知道我们班同学都怎么说？我们班同学都说那个比赛就是各种潜规则了什么的，就是那种你们班同学怎么说？所以你就觉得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又说你那个什么戴金手镯了干什么啊？挣那些钱挣又多，然后就说你后面有大哥，他还得了个名次，得什么挺高，反正一共50多个选手。然后一共有7个佳丽，我是在7个佳丽中分数较高的那一个。然后呢，他也不夸我，也不跟他朋友炫耀。哎，有没有参赛的照片？我们夸一夸呀。有的，来看一下。他不夸，我们夸。哦，好看。这个就是我当时参赛的照片，这不挺端庄？对呀，我就觉得的样子吗？不是，但是你看啊，人多嘴杂。那你是怕被说闲话吗？不是啊，我就是担心你啊，因为你担心我，你陪着我去呀，我也叫你去了啊。我之前参加活动，你陪我去，又给我买饭，又给我买水的。这次呢，自从这次之后，剩下活动都不陪我去了，我都自己去的。不是，我觉得他原先就是他是他追的我吧，是他追的我，他追的你？对，我追的他。为啥呀？当时就是我们这个专业女生比较多，有2000多个女生，然后男生呢，他只有21个。他又是属于里面出类拔萃的那一个，矮子里拔将军。但是他确实是他给我表了白了，就是我比较外向嘛，然后当时我就是觉得他挺帅的，然后我就是挺喜欢的，然后我就约他出去看电影，看完电影呢，我又在他手上写，我说我们在一起吧，然后我俩又在一起了。他当时不是他追我吗？就是我当时我也有点那种虚荣心，你知道吗？你想想一个女的过来追着我，当时我感觉就是我比她那个光鲜亮丽了，我比她那个好了。然后但是她参加第1名完以后，现在就是我就暗淡了，就是反正就是说我就感觉这个爱情就不太完美，就感觉我俩之间感情就是有点他特别完美主义。520的时候，他说想给我一个惊喜。然后呢，他说想在我俩年轻的时候，颜值巅峰的时候，把那个结婚证类似结婚证上的照片拍了。当天我到了影楼之后，我越想越不对劲儿，我觉得我俩在上学呢，怎么能拍这种呢？不是你都能给我吵，你说别人啊，520的时候顶多发个红包了，干什么的？谁能像我这样精心了？我没有说你不精心呀。那你为什么要拒绝？你为什么最后你没有按我的心里所想那样拍？我没有拒绝你呀，我拍了呀，只不过。我就是选了一套黑色的新中式的衣服，他就不开心了。我想的是，就是跟真正的结婚证一样。就是他觉得我穿了一个黑衣服，没有穿那个白衣服。但我想的是跟真正结婚证一样，穿那种白衬衫。结果你挑了个黑色，那算啥呀？那我们看看有没有照片，有你说的那么不喜庆吗？你不也穿的黑的吗？是啊，他不跟我那样穿，他提的，我不想穿那个白的，我就要穿那个黑的。这不挺漂亮的吗？就是，挺好看的。我觉得他不给我拍那种就白衣服吧，就是他以后发朋友圈什么，是不是就是想那个以后给自己留个后路了？就想留后路，万一你不靠谱呢？2个月给自己留后路也说得通啊。对呀，我也觉得说得通啊。就是我现在都感觉你在无理取闹，你知道吗？那谁不想搞对象的时候就是往结婚时候发展？就你特别像一个小姑娘，就斤斤计较。这件事咱们先放在这儿啊，咱也知道男孩出于好意啊，只是形式2个人达不成一致，咱翻篇了。这是一个他追求完美，让你觉得我不太能接受的方式。还有什么不能接受的吗？还有一个就是去年我妈妈得了肿瘤，脑部肿瘤。哎呦。住院了半年多，到现在她也是在医院里面。我觉得作为我的男朋友，并且双方父母都知道我俩的情况下，他应该去看望我的妈妈，但是他没有。我跟他放狠话，对你叫我说你不去，咱俩就分手，他才去。我是一个男生，回去以后啊，你妈妈那个又难受，怎么着，我真是帮助不了你妈什么，而且我一听这个我也害怕呀。我也不大，他妈妈得什么就是脑瘤了，怎么着，我也害怕，就是我也是头一回遇到这种情况。你应该安慰我，就是你妈妈都会抽空给我妈打电话，问问那个怎么样了，你都不会。
对啊，那也是我让我妈打电话，我知道我陪伴不了你了，那我就让我妈给你妈打电话了。你为什么陪伴不了我呀？我害怕，我不知道过去我该怎么办。那你的女朋友也害怕，也没经历过呀？那你不能陪她一起去吗？对呀，你不能陪伴我吗？确实，就是你那啥了。你在旁边，你哪怕就是陪我说说话什么的，你知道那一段时间我怎么在医院里度过的吗？我也害怕，那也是我妈妈，我也在哭。确实是我不对，这确实不对。自己最爱的、想要结婚的女人的母亲，在病床上的时候，我连基本的陪伴都不愿意给予。我觉得那是一个内心当中有没有同理心的事情，没有一句害怕就可以挡得住的，有什么可害怕的？病情就是有点严重，就是我就是病情再严重，也不是你害怕，也不是你不去的理由。这样，作为男性，我说一句啊，就是不管你害不害怕，也不管是不是他母亲生了病，生了多大的病。就在你女朋友哭的时候，她非常无助的时候，她希望你来陪她，她希望你到这个地方来，你去不去？必须得去。彼此的家长都知道你们的情况哈？对，知道。什么时候就见了父母了？3个月的时候，我先见的他妈妈。我带他去我家的。什么情况？见了以后，他妈妈特别热情，就是立马给我塞了一个红包，1000块钱。就是强塞给我的，我没有办法不收。然后过了3个月，我过生日了，他妈妈直接微信给我转账，转了1万1。我当时我看这个数字，我特别害怕，就是我一个学生，我哪见过那么多钱呀？这就是我妈妈对你的好意。我没有说阿姨不是好意，我就是觉得压力就是压力太大，半年不到给我转1万1。那结果呢？结果他退过来1万啊，那个1万1，万里挑一的寓意啊，乘1000块钱了啊，退回去1万。对，我退回去了1万。我觉得人家姑娘还是挺有这种分寸的。但是我家里人真是就是把她当成一个亲闺女对待，然后对，我知道，就是他家里把我当亲闺女，因为就是在那个花钱的后来，他妈妈还带我去石家庄看房子，因为知道我要在石家庄经常工作。然后就去带我看房子，说那个户型，还有那个地段什么的都是我喜欢的。其实我当时我真的压力特大。你妈妈对这个男生什么印象？我妈妈对他特别满意。特别满意？这生病都不去看一眼还满意？他虽然去了1次，手里没有拎任何东西，但是我买了。然后我跟我妈说是他买的，然后我妈肯定是也是不知情。然后平常他不去，我肯定也是跟我妈说，就是学校忙出不来，我不可能说。他不愿意来，他害怕，他不愿意来，我肯定不能这样说，所以我一直在给他面子，给他打圆场，所以我妈对他印象特好。后来有一些事情他做的还是比较好的，但是在这个生病之前，他还做过特别让我想骂他的一件事情。我妈妈在生病之前出车祸了，我当时在学校，我哭着给他打电话，我说你在哪儿呢？我打台球呢，怎么了？我说我妈出车祸了，我说我现在要回家，我跟导员请假了，我说我现在得立马走。当时下雨，我打了2个小时车，我还没伞。然后他说，那用我陪你去吗？我说不用了，不用了。然后他就真的没有来。你给我打电话，我是立马也不打台球，在这坐着听你说话，然后给你说话，安慰你，说阿姨怎么样，怎么样。对呀，你坐着跟我打了1个小时电话，问我去不去，我去不去？对呀，你这1个小时，你就为什么不能挪挪你那屁股呢？不吵了啊，反正也没去啊，然后也没看。你这男朋友除了在大事上，你说的这些事儿，我认为相对来讲，在你们这个年龄是大事儿了哈，什么父母生病啊、车祸啊等等。那小事上呢，你们小情侣日常生活的细节，你满意吗？不满意。他有时候特双标，就是他爱吃醋。有一天，我初中同学给我表白，你说又不是我跟我初中同学表白呢，他看见了。跟我吵一架，还有就是平常我就是现在做这个模特礼什么的，就会有一些店家去找我探店，那些店家呢就会跟我合拍一个照片啥的，他也生气，吃醋是吧？双标是怎么回事？他自己都管不好他自己，怎么了？过来管我？他怎么了？他有一次和他哥们儿就俩人吃饭去，我给他打电话也不接，发短信也不回。我当时女人第六感，我就觉得肯定有点事儿瞒着我呢。然后呢，第2天我打电话，我就套他哥们儿话。我说你们昨天干嘛去了？我说他什么都跟我说了，然后他说，就是那个昨天我女朋友放假过来了，然后我女朋友带着她闺蜜，我们4个人出去玩去了。我去找他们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她闺蜜在，那怎么着？我是看着她，我看她闺蜜在，为什么不？我看她闺蜜在，我扭头就走。你为什么不接电话？她闺蜜在，那你给我发个信息，你说你哥们儿女朋友的闺蜜在，你说我离她远远的坐呢，你说个这也行啊？不是我怕我告诉完你以后，不回信息，不接电话，1晚上没回家，4个人打游戏开黑通宵了，睡在一张床上。他家是一个榻榻米，然后我睡最边上，然后我哥们儿睡这儿，然后他俩搁这儿。行了啊，别解释了啊！跟他提分手了吗？对，我跟他提分手了，但是，就是我这个人心特别软。他过来找我，他左边抱着一束花，右边抱着一束花，然后过来了，哗，眼泪一流，
得了，我心软了。谁流花泪？他特爱哭。我俩有一次在商场里面逛街呢，我新买了一个衣服，挺贵的，然后有个小孩，高中生背这个书包，也不知道那小孩咋的了，就是拿那个书包就这样咔咔来回甩我那个脸上、衣服上，全是墨水，是不是得干洗？家长就说报警吧。我说那报警吧。然后警察来了，让我们去警局。到了警车那儿，一共有5个位置，2个警察站了2个，然后呢一个小孩他家长，然后还有一个位置，人说那个当事人去，他就说让我先过去，他随后就到。对，我要是能去，我不就赔你了吗？事情都处理完了，赔偿款我也拿到了，他才到。特离谱的就是那个商场距离那个警局6公里，他走着过去的。如果他真觉得想帮我解决点事情，他早就打车过去了。他走过去，我当时就觉得他特怂，然后我就出门就这样，他那个眼神特傻，就这样看着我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，我就骂他几句，咔嚓哭了跟我。不知道我当时为什么哭吗？你说，就是他有点小毛病，他那个呼吸就是有点小毛病，他就是一哭他又好哭，他一哭他就是会喘不上来气儿。就是会特别难受，然后我想着我要是先哭了，然后他每次看见我先哭他就咯咯在乐。他的意思就是他用魔法打败我这魔法。我就是想着我哭完以后，我哭我也是对你好。什么逻辑？还有一次他不难受了，我就是开心。还有一次咋了？还有一次他哭，就我俩正骑那电车呢，寻思晚上出去兜风。我本来我车技就不咋地，他呢坐后座就搁那挠我，这可倒好，我一个没整稳，我就躺在绿化带里了，我俩腿磕的，这还有个疤呢。然后呢，我俩去医院包扎完了，回家了。我一照镜子，我看我那脑袋顶上顶了2片大树叶子。不是你顶树叶子怎么了？他这都能给我着急，你知道吗？他当时还笑我，他说你这树叶顶一路了。我当时我本来我就摔了，他搁着我才摔的。你说我疼着啊，然后他还这样。我说那你为啥当时不告诉我？他说我当时我觉得挺搞笑的，就顶着树叶呗。我说那你就不在乎我面子，那路人都把我笑话完了。我感觉这并没有啥，你看他就又哭了。对呀，我也没办法，我就正常跟他说话，然后哭了。你俩都是学生是吧？你学生咱聊点学习啊，什么将来工作的事儿行不行？你让我们做家长的听着稍微舒点心。这现在孩子咋了呢？顶2片树叶子就不行了。说到这儿了，他特没有上进心。就是他没有上进心到什么程度？我在学校，我平常特努力，我拿着国家奖学金，3好学生，然后我平常又会兼职礼仪模特，我也挣着小钱儿。我要干得好了，我1个月小1万块钱。哟，那真不错啊！对呀，然后就是1个星期还会抽3天时间，我去练那个普拉提。他可倒好，每天睡觉睡到下午起来第一件事睁眼打台球去，就那个作息啊，颠倒过来跟正常人不一样。不是，那台球本来就是我的爱好啊。哎，姑娘，你刚才说了他这么多这那，我们听着也确实差强人意。那你咋还不跟他分开呢？他在谈恋爱中，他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他在生活中，我觉得是有很大问题的。所以，我又是一个恋爱脑，我就觉得说开了就过去了。我这人说话也快，我每次我俩夸夸说完了，我又不记得了。可能下一次吵架的时候，嘚儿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之后可能还会吵。但是即使这样，我俩也谈了1年多。因为我觉得我们这份就是爱情，就是到现在已经挺不容易了。你说天天搁这个吵，搁那个吵，搁这个吵，搁那没什么意义。然后我感觉到现在就是撑了1年多了，以后也想往好处发展，就特别不容易。然后就真不想分手。每次他一提我就在底下求他怎么着。就你俩并不想分手，那来是干啥的？就是想解决一下问题，就是我想让他上进一点。他觉得我现在这个岁数不应该努力，对，我就是大把青春应该去玩，这么年轻，就觉得我上班干什么，就是觉得青春应该去玩，他觉得我应该玩，但是我家这种情况不允许我玩。哎，我们问问这个叔叔阿姨吧，这俩孩子可咋整啊？首先呢，我能感觉到他们一对小年轻是真心喜欢的互相，所以才对对方给予了很多的这个希望跟情绪。然后呢，我也能感觉到小姑娘很优秀。思想方面啥的，为人处事上面做的也很好，但是相对来说，这个小帅哥呢，就是这方面弱了一点儿，就是也是人生经历还没有很丰富，是吧？所以其实小美女就是希望你成熟一点儿，更懂他一点儿。其实他们2个的年龄应该跟我儿子差不多的，我儿子也是在上大学，也是这个年龄。我在这个小伙子身上就看到了他这份单纯。可能是家庭条件也比较好，是吧？他对这个赚钱方面也没有太大的这个欲望。我问个问题，这是你闺女儿，亲闺女儿，你会愿意她继续跟这个男生谈恋爱吗？不希望。
所以如果她是您闺女的话，您不希望她就跟男孩在一起谈恋爱，为什么呢？还是男孩不像女孩优秀。那这是实话，就是如果是闺女的妈，一般都会这么想哈。那老师对于这对年轻的小情侣有什么建议呢？姑娘走了吧，不适合你的恋爱就不要谈。爱是的确爱过，但是男孩的爱是玩世不恭的，而女孩的爱是艰辛且痛苦的。我觉得好的爱情一定是更在乎这个人，在乎的是我爱的这个人他能不能得到安全和保护。但是你没有得到，你在警察局的时候他没有陪，你妈妈生病了他没有陪，他更在乎的就是我说的玩世不恭的爱情嘛。我今天想玩了，所以我好好玩就行了。生命是拿来干嘛的？肆意浪费的，责任不需要。所以他要的爱就是陪他玩的人，而并不是一个真正的要跟他共同扛事儿的人。也许你的家庭条件很好，但是男孩，你想象一个场景，今天你妈妈突然生病了，当然我不希望你妈妈生病，但是如果你妈妈今天突然生病了，请问你还能站在舞台上特别自豪地说我害怕呀，妈妈对不起，我怕，所以我不能给你买东西，所以我不能到医院，因为我怕呀，妈妈。所以姑娘，我对你的要求就是离开他，不管他哭成什么样子，你离开他，也许他能成长。但如果你不离开他的话，他继续会这种玩世不恭的去玩着他的爱情，但最后你会遍体鳞伤，到最后你会发现，天哪，为什么真心错付了呢？姑娘，我觉得你刚才有一个话没说完，说你不得不这个样子去努力打工赚钱，因为你的家庭不允许你去挥霍，这个你能解释一下吗？就是我妈妈现在已经得这种病了，住院费要花20多万。我不想让我妈妈放弃生命，我就想我要努力赚钱，别管我赚多少，我哪怕我一个月赚那个1万块钱，我只能买那么一小瓶的化疗药，我也要给我妈妈买。我之所以这么问，是因为我觉得你自己背负了很多的责任，但是他却认为年轻就应该好好的去享受年轻嘛。其实我们作为过来人哈，我们会觉得有的时候会回忆说，在青涩的时候、懵懂的时候谈一段甜甜的恋爱，是一段很好的回忆。但那个回忆就像一块糖，但只是一块糖而已。你们可以在没有任何压力的情况之下去吃那块糖。但是如果你有了压力，你那块糖你会吃的速度很快，或者你说我来不及吃这块糖，我要大踏步的向前走。今天你们两个人产生的这种关系与矛盾，其实更像是一场共谋。就是你已经把自己推向了一个大女人的角色，我要去承担，我要去改变，我要有使命，我要为这个家庭有背负。但是也正是因为你的这个做派不仅仅是在为你的家庭负责，你也泛化到和他的之间的这个关系里，所以他对你的这种感觉更像是一种依赖。不是说你们两个人谁不好，本质上都是好孩子，但是你们的成长不同步，他追不上你，更不可能超过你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要慎重的去考虑，不是说你要去改变他，是不是你能不能把他推到你前面去，让他引领着你往前走，你有信心吗？我觉得作为过来人，我们都认为他需要时间，这个时间我觉得5年都叫打底，你能等他多久？所以我们就找和自己这个年龄和自己心里需要匹配得上的爱情，才是对你们两个人最好的祝福。女生也别觉得舍不得，你的爱情的背后的逻辑其实是喜欢他的、爱他的，是你自己心里那部分还想成为小宝宝的那一部分，因为你早就没有机会像他一样撒娇任性，妈妈给钱不管不顾，我不长大我就挥霍，你早就不可以了。你其实挺羡慕他的，啥都不用想，只要说害怕就可以跑，啥责任都不用负，不需要成长，妈妈在后边给拖着。他是生活在童话世界里的，那是你向往的。你俩的恋爱逻辑就是这样的，你其实不是爱着他，你是爱着这种随便怎么样肆意的活着。其实长大虽然是背负着疼痛去破茧重生的，但是长大以后的世界和人生是更加精彩和美好的，你不觉得吗？当你站在 T 台上获得荣誉掌声，当你去工作赚得那1万块钱给妈妈买一瓶药，那种成就感和快乐的感觉，比那个小宝宝说妈妈我要一块糖的幸福感，我觉得要有价值的多。所以我觉得你可以告别那个童年的小宝宝，也告别他了，因为你可以乘风破浪，勇敢向前了，你有这个能力，也有这个决心。男生我也没有什么多和你说的啊，我觉得你妈妈太宠爱你了，给了你一个童话世界，但是成人世界没有童话世界，它有很多真相是我们成人之后必须面对的，有压力，
有责任、有担当，还有遇到事情我即便害怕，我即便从没见过，我得咬着牙往前走，因为那是我作为一个男人必须担当的责任。我觉得他离开你对你也是好事儿，给你一次警醒，给你一次机会。一个曾经这么喜欢你的女孩，就因为你不长大，你还活在童话世界里，她坚决离开了你，你就要从此开始成长。所以你跟她分开，对你的家庭都是好事情，你才有机会长大。我问女生一个问题哈，你刚才说你妈妈腰肺的这个事儿，跟男生说过吗？我说过。啊，男生有什么表达反馈？我告诉我妈，然后我妈就会关心她了，然后也给她一笔钱。给了多少钱？5000。收了吗？收了。哎，我好奇怪啊，这个女生你很看重的，然后呢，在她过生日的时候给了11000，但是当这个女生家里遇到了重大的变故，却只给了5000，背后什么逻辑你能感受得到吗？就是想让她就是当做自己一个生活费使。哦，那你感受不到。如果女生，我再问你问题啊，如果她的母亲给了你10万，收吗？不收。为什么？他是我男朋友，但是我们谈的时间没有那么长。或者说，如果我这样的家庭，我怕拖累到他，我也怕以后我们结婚了，我因为一直给我妈妈治疗，我去贷款也好，就欠钱太多了，他也会受到牵连，我怕拖累他。所以接下来我觉得这份情感才是最难分的。虽然你说男生不懂事儿，很多老师说幼稚，你甚至于说他不近人情。但他真的是不近人情吗？不是，他如果真是不近人情，你早就跟他断了，就走了，对不对？他真的是不懂，他真的是没有这个能力在这个时候帮助你，他只能陪你笑，但是他无法陪你哭。所以你需要想清楚了，你是这个关系的决定者，是分，是继续在一起，我觉得都可以，但是你要理性想到在一起，你不要在他身上奢求他做不到的事情。没有任何人有错，这个年纪可能就该这样，21岁嘛，这个年纪的男生可能也就是这么的不成熟。男生这儿我听到的有很多的，我感觉，我计划，我的想法真的很不成熟，不是世界都围着你转的。可能在这个年纪，男生的第一次成熟，是意识到这个世界不是像父母一样，不是都围着我转的，每个人都是一个独立的个体。要相互尊重，彼此扶持，不能按照自己的想法而活。这是在女生这儿，我能感受到你有很多没说的话，包括其实你跟她在一起有很多很简单的这种小幸福，也是这个年纪该有的，也是你该追求的。啊，不要考虑那么多的这个责任，或者说他有没有上进心，长不长大，那些就是你想要的东西，你想要的东西他还能给你，这一点就很好。在过很多年之后，你再去回忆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当时的爱情是值得的。然后还有关于前面的陈述，你这边我听到了一个逻辑，就是他好了，然后我暗淡了，我觉得我们的感情不完美。可能你会有一点点不认同，但是你整个前面的对话就是这个逻辑，很心理学的、很底层的。还有另一个逻辑是，他的一些行为好像脱离你的掌控了，好像让你担心了，然后你觉得感情不完美了，这也是不好的。我希望你的第3次的成熟是在于，他如果有一些事情让你担心了，你不是限制他，而是说我有能力，我努力，我想办法，我去保护你。谢谢老师。好，那我们也请小情侣下来休息一下啊，听听这个年长的这一对情侣他们的情况。来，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何先生，47岁，来自河北；司机肖女士，45岁，来自河北，个体。那么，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俩的感情遇到什么问题了？我俩都是离异的，他现在想和我再婚，我总感觉他总算计我，目的不纯，还总装傻充愣。我俩都订婚了，他想回婚约，我把我的心思全放他身上了，但他不领情，认为我图他钱。你们来节目的目的是什么？我求助来了，因为我很迷茫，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希望老师帮我拿主意。我很珍惜这段感情，但是他现在态度让我心里没底，我想把话说开了，问题解决就好了。哎呀，这涉及到要不要再婚了哈，听起来也挺复杂的。发生什么矛盾了？我们2个相处1年多了，然后起初呢，他很照顾我，然后对我的家人也很好，
就比如说去年的时候，我姥爷生病，然后需要找位护工，他就说那我去吧，正好我原来也做过护工。我说行，那护工费该多少也给你多少。然后他照顾的也确实是真的挺好的，我姥爷恢复的也挺好。从这件事儿呢，我们家人呢也都很认可他，认为他很踏实，也很可靠。结工资了吗？我给他了，结果他是没要。哦，他总跟我提结婚，其实我是不太愿意的。但是我们家人都认可他呀，然后总说他的好，慢慢呢我也就接受他了。结婚就结婚吧，然后我也没有别的要求，我就要8.8万的一个彩礼。女人嘛是吧，都有点小心思。再说我认为8.8万也不多，他也接受了。但是自从谈结婚以后，我就感觉他变了，就飘了，然后让我感觉他有点算计我。就比如说他带我回老家见他的亲戚朋友，然后在吃饭的时候呢，也是喝点酒。就说大话，特别的飘，说什么我多喜欢他，我多离不开他，他有魅力。说什么我有钱，我的钱都是他的钱，他可以随便花，就是这样的话。然后我当时其实心情挺不好的。然后在吃完饭结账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让我去结账，就好像跟使唤丫头似的。我把他当成我自己老婆了已经，因为其实我内心里对他特别好。男人我琢磨说那个说点大话也没啥。但是回去我也跟他道歉了，反正就从那之后我们经常吵架。你是特别在意他在外边吹牛，还是说你就特别介意他说那些话？我生气的是，第一他是吹牛说大话，然后还有就是他就是说哪儿不到哪儿。就比如说8.8万的这一个彩礼之后呢，他也跟我说，他说我现在没有钱，然后6.6万吧，我说6.6万也可以。结果在说话的时候他也说6.6万也不想给了，给5万，5万我是绝对不能接受的。结果我们两个吵架的时候呢，他就说话很难听，说咱们两个既然是二婚，啥彩礼不彩礼的呀，是吧？你也不是黄花大闺女了，你说这话我能接受吗？他还说我们村里边二婚连酒席都不办。俩人好，我觉得在一起的话还必须要他彩礼。我身边也有朋友，也有不要彩礼的结婚挺好的。你说我们俩特别好，一起过日子，我给他钱，这也不是从左手到右手的事儿嘛。我琢磨着也没啥必要，那就给人家呀。人我现在也确实也是，你有多少钱现在？你跟人汇报了吗？我一个人带孩子，就也没，真手没啥钱，反正。他也说了，我俩还挺好的，我感觉，我觉得他也挺好的。你像上次那个他姥爷生病也是我照顾的嘛。查走呀，那这不是答应了8.8万的？这个彩礼要是不给，我觉得咱们两个都没有必要再结婚了，再谈下去。说实话，在我心里头。那您我想问一下，那您当初为什么答应给8.8万呢？当初一说不，我就说肯定是不给，他肯定也不能跟我处。在我心里有了，我肯定给。哎，贺女士，我问你啊，咱们没法去了解他到底有没有这8.8万，但你觉得，如果他真的没有这8.8万的彩礼钱，你还愿意跟他结婚吗？其实呢，他确实是也挺照顾我的，没有8.8万，我也可以跟他相处下去。那你的点在哪儿呢？就怎么这么着气急败坏说你要不给我，我就不跟你过了？听我说啊，我给孩子留了2套房。他说房子撂着也是撂着，是吧？要不然就租出去吧。我说行，但是我也没有时间管这些事儿。他说他表弟离婚了，要不然就租给他表弟吧。我也没有多想，我说行，都是亲戚，我说那就便宜几百块钱租给他就行了。结果呢，住了3个多月了，我也没有见到租金，我就给他表弟打电话。然后他表弟说，我哥当初是这么跟我说的，说啥租金不租金的，都是一家人的，你住着吧，等着啥时候有钱，啥时候富裕的时候你再说。他是这么跟人家说的。你说他提这事我有点我生气，知道吗？我说好了吧，他非得给我表弟打电话说这事儿。不是你生啥气啊？我没听懂。我都没面子，我跟我表弟说了，你先住着去就行了，也不用跟他提。完了我做主就行了，他非得要提。你能做了主吗？人家的房子呀。是人家房子，我们俩不处吗？现在马上就成为一家人了吗？处就是你的呀，你就结了婚，那也是人家婚前财产。我这房子肯定是给他，这说是我怎么回事呢？我表弟他刚离婚呢，净身出户，等一段时间，他那个工作刚稳定。我感觉他们起初就根本就没想给过我这个租金。我感觉他想的太多了，是钱肯定。他就是没想过给你租金，你怎么办呢？对，现在我是让他住也不是住，我不开心。结果你要不住的话，也不好意思，都是一个亲戚的是吧？也轰不出去。你嘴上挺硬的，你说不给我这8.8万彩礼，这婚就不结了，不过了。你纸老虎，来，先生，你自己有房子吗？我有房子啊。那你把你房子给你表弟住？我家里有，我老人也在跟我们一起住。再说了，我表弟啊是离着这个工作比较近一点，
他这房子也是闲着。好，你不再扯这事儿了啊，那是你表弟的事儿，和人家没关系。是没关系。那现在女士还有自己的房子是吧？对，我有3套房子，对，给孩子留了2套，我自己住1套。结果这个房子他也在算计，他说他这边照顾他老爸，然后还要过来照顾我，然后他也是2头跑，太辛苦了。他说让我搬过去跟他一起住，然后呢，在他不在家的时候，让我帮他照顾他老爸，洗洗衣服、做饭啥的。因为他工作忙，我平时呢开个网约车啥的，都是我在去照顾他。他忙的时候，我给他做饭、收拾家务啥的，甚至有的时候。他不在家的时候，我把做好的饭再给他端过去。其实我对他是无微不至的。我的啥意思呢？他的房子他挺多的是吧？还有1套是吧？闲余的。他如果搬过来，跟我们这一起住，他省下1套了，还能租出去，还得一份钱，也都是收入，对不对啊？我也是为他着想。搬过来之后，我想能够更好的去照顾他，我也舍2头跑。他如果他在家的时候，做饭的时候帮我父亲带出一口来，这也可以，只是方便照顾。我肯定是一心一意的去照顾他，反正我就这么意思吧。反正啥事儿我跟他提了，他愿不愿意是他的事儿。好，那这事儿也就反正又尬在这儿了，解决不了呗。他对钱很认真，他不愿意出钱。就前些日子，我儿子想买一部手机，我就跟他一起去看手机。其实我是看到一个5000多的一个手机。他呢当时就跟我说，他说尽量别培养孩子这个奢侈浪费的这么一个生活习惯。然后呢说这个让孩子得知道我赚钱也不容易。当时我也没有多想，我说也对是吧？让孩子别有这种想法。结果呢，8月15过节的时候，他儿子回家，我就看到了他儿子在用着一部现在最新款7000多的一部手机。当时我就很不开心。那当时你给你孩子买了多少钱？买了2000多的一个手机。你儿子的这个手机是他自己买的还是你给买的？他给买的。我也买的。意思就是对儿子可以花钱，然后对于你俩的关系上，就是你该出力出力，他该出钱出钱。对。他儿子也不是我儿子，他儿子不是我儿子。不是，他正因为不是我亲儿子，我在我的本身来说，我在做男朋友，作为将来孩子的后爹，我应该对他的儿子更应该严格。他的儿子，他们生活条件比较好嘛，应该严格儿子大手大脚惯了，如果没有一个厉害的家长去管，我怕将来孩子步入社会，这控制不了。将来我对2个孩子肯定是会一视同仁的。您听到了吗？他要一视同仁。就你儿子结婚，你给多少这个房啊车也得，他儿子也得有，就是等于他要拿出很多钱来贴给你的儿子。你是要这样是吧？也不能说贴嘛，一家人分得那么清楚嘛。大哥，我问一句，如果你们结婚之前做一个财产公证的话，你能接受吗？有点不能接受吧。还有什么别的问题吗？有。就是我现在不是做个体户嘛，自己送货什么的，确实也挺辛苦挺累的。他现在开网约车也挣不了多少钱是吧？不如呢就跟我一起干，然后呢我每个月给他开4000块钱是吧？油给他加，然后给他上保险，闲余时间呢他还能拉散脚，肯定比他干网约车要赚得多。结果呢他让我给他买车，我肯定是不愿意的是吧？我说那你就把你的车卖了，然后你再贷点款买个面包车跟我干就行了。我哪有钱买车呀，对不对啊？我提出要求他不愿意。反正只要对钱有关的问题都由我来解决。这事儿，反正我也妥协了，我把我那个车卖了，买了个2手面包车，干的时间长了，时间也挺多的。我又提出个要求了，我还是想就是闲暇时候开个网约车，多收入几块钱。我就想提的要求，提前预支几个月的工资啥的，我去买。他还也不同意，攒几个月的钱再买不一样吗？咱几个月少挣好几个月钱呢，这几个月钱。你说干点啥不好啊？这不也是咱共同的钱吗？想的真好。还有啥事儿你觉得他算计你啊？我不是他算我算计他呢，我都想把工资都交给他了，他不要他呀，这不能怪我呀。我不要，不是现在不要，就包括以后了，我也不会。你的钱是你的钱，我的钱是我的钱。你看我们相处1年多了，我就是说条件不太好，说实话，我对他是一心一意，对他们家人。你看平时对他的照顾，还有对他母亲也家一个人，他特别忙。我只要有时间我就去看看他母亲，帮他母亲做饭，做家务啥的。我感觉我这做的挺好的，老是琢磨着我贪图他钱。不是你老说什么这咱俩一起过日子了，这不就是一起的吗？你老这么说，人家不觉得你贪图吗？以后都是想过日子，一起过日子嘛。我内心我就是想对他好。那来一起过日子，人家的钱是不是人家的钱，不是你的呀？我也没有直接跟他要钱呐。不，他的钱是他的还是你俩的？你们结婚以后？结婚以后的事儿谁也说不清啊。就问你现在想法，结婚以后人家女方的钱是他的还是你俩的？我觉得2个人在一起，
以后的东西啊，都是共同的才好呢。还有跟他你有啥呀？你跟人共同？我可以当他后盾，我伺候他呀。哦，你照顾他，我去掉他后顾之忧啊。你照顾他，你就觉得非常值，他半壁家产是吧？不是说非得要半壁家产，就这两个人就结婚以后分得那么清了，就容易这个感情破裂。啊。反正女士是不愿意的，是吧？我不愿意，我是赚得多，然后我对家里边可以付出的多一点，但是我也希望他不要在钱方面就是全部都依赖我，我希望他有点上进心。其实我也没有依赖他，我感觉他感觉他钱多吧，还能有点小心眼，想的太多就是。那情感上你的需求是什么？情感方面其实就是想找一个伴儿，然后互相呢有一个照顾，也没有太多的要求，真的。那他做的让你满意吗？情感上满意。我觉得他应该感受到了的。好，那其实基本情况都说清楚了哈。那先生，你有什么诉求吗？我的诉求就是不要怀疑我总贪图他钱啥的，1分钱不花他的。我不是不花钱，我这有了1分钱不花他的，有了肯定花啊。不是1分钱不花他的，有了肯定花。有了肯定花。这我不勉强他，你知道吗？我听他的，他愿意给他给，不给我也不勉强嘛。哎，这可以，这个财务需求哈，听明白了？你说这儿算话啊，说话算话啊。算。好，基本情况就是这样了啊。我们小情侣有什么跟叔叔阿姨说的吗？我感觉就是在叔叔阿姨之间，就是我感觉叔叔就是情感方面付出的比较多吧，然后阿姨在金钱方面就是付出比较多，我感觉就是叔叔买手机的时候，7000块钱完全可以拆成2个3500来买嘛，就是这个买个3500的手机，这个买个3500就平等，毕竟。阿姨也有儿子，您也有儿子。如果您真想真心在一起，就应该对这俩孩子一样，并不是说这个7000，这个2000，中间差5000块钱，我觉得有点不妥吧，差那么多，整的阿姨心里也不得劲儿。那孩子要知道，孩子也不得劲儿吧？就是你们各自有各自的算盘，但是就看你们的算盘谁打得更长远一点。我先说女士的算盘吧，其实您不就想找一个免费的劳工吗？而且想找一个免费的劳工加上一个情感陪护。但是其实您是知道的，势必天底下没有免费的，因为越是免费的其实越昂贵。从他第一次开始说我尽心尽力照顾你家老人，且我不要赔付费开始，他就已经告诉给你了，我要更多的。他说得很明白了，今天在台上，就是我就想要以后钱共用，我就是找了一个有钱的人，我就是希望他的钱也给我用。他讲得很明白了，你不用揣着明白装糊涂了。你无非就是做选择的事情，同样对男士来讲也一样的。你当初为什么那么尽心尽力照顾他们家老人？您是知道的，他有钱，也不尽管是有钱，主要看出是人好了，是吧？他人好不好，我觉得不在乎。世界上人好的人多了，您为什么都不找呢？所以您解释没有任何用处。我只是想让您知道，一段好的婚姻必定是真情付真情，必定是真心付真心。但凡算计，这个爱情，这个婚姻就没有办法长久。所以如果您想要继续算计的话，我告诉你，算计到最后就一场空，因为你已经傻掉了。你明知道他在算计你，你还要把他拉到你旗下来帮你干活，这不就是我说的你想做免费劳力吗？你在外面找一个人不可以吗？4000块钱你找一个人愿意帮工的不可以吗？你自己有那钱，你可以买个车，然后让这个劳工帮你去做呀。请个小工有多少钱啊？都是一样的，你干嘛呢？你不就想免费得到他对你的照顾吗？但是没有免费的。所以你们二位，如果你们还继续想在一起，那我就想告诉给各位，算计得来的就是一场空，算计得来的就是更大的付出和更大的陷阱。但如果你从今天开始，你们想要真心对真心的话，重新谈恋爱啊，再看看彼此适不适合吧。但是从我的观点来讲，我没有在你们这儿看到任何的真情，我也不相信你们可以走到长久。如果有一天你没钱了，他就是不会跟你长久的。我问大哥一个问题吧，你一直在不停的强调我是真心待他，什么叫真心呢？我的真心，我觉得肯定不是拿钱来衡量的，我是没多少钱，我真心都是看他特别辛苦，我去帮他帮忙，做做饭，行是吧？收拾。我给你一个最简短的答案，真心就是没有私心。其实我觉得在你们的这个讲述当中，我看到了一个特别残酷的东西，我觉得你自卑，因为你的条件不好。所以其实你在对待他的这件事情上，你唯一能够拿得出来的，就是你体力上和精力上的这份操劳和付出。我付出，我愿意。对，你认为你的这份付出，我愿意体力付出。但是我们又要一个比较匹配的婚姻，怎么办？你把你的付出当成了交换，
我也再说一件事情，就是他在这一刻表现出来的这份付出，表现出来这个自卑，他的表现形式是控制你，让你受到他的影响。不是说你不好啊，因为只有控制了你的时候，他才会找到这种般配感。所以其实你刚才说在感情上是满足的，我对这个话画了一个问号，因为最开始你是不想找的，所以你究竟需要一段感情到底有多需要？你对一段饱满的感情到底你的打分标准是什么？你是就是找一个伴儿，还是要找一个真心可以托付、共度一生、共度余生的爱人？所以你的那个标准也有问题。那摆在面前的路很简单，其实就摆在女士这一边哈。如果你非常爱，那你可以包容、接受他所有在这一刻跟你提出来的条件。如果你没有那么爱，你就不用刻意在这一刻去强调他有没有算计你，因为你随时都可以转身走开，不是证明他不好，我只是说明你们两个人在这一刻，你们在这一段关系当中去交换的东西，它是不匹配的。我这个还原一下你们其实两个人的本来面貌哈，这个女士啊，她不是个坏人，或者是斤斤计较，跟你算那仨瓜俩枣钱的人，她不是，所以她一开始能大大咧咧就让你去处理房子吧。她是信任你的。这大姐这个失误也不叫失误吧哈，就做的不够好的是什么呢？你想太少了。你俩在一起，你也别天真的幻想他就是爱你这个人。咱这把年纪了，你要没钱，他能对你这么好吗？但这也不能因为你有钱，他对你好就说他是个坏人，就计较你那钱，就算计你，也不见得。他是一个综合的。我爱你这个人，因为你漂亮、富态，因为你经济条件好、慷慨，因为你信任我。哎，因为你对我忠诚等等，但你想的太少了。毕竟你的条件比他好，毕竟你俩在财务上不匹配，你就得思考好这种不对等的关系，你要做怎样的处理？你给他开放的权限有多少？我认为让他租房权限超了。你俩还没结婚呢，就算结了婚，你也应该把这些大事儿，你自己财产的事儿自己捋清楚，至少控制权在你手里。执行权可以是他，所以你想太少了呀。但是在对他的人性的不好上，你又想太多了。他一定就那么恶劣，就是图谋你的钱吗？不见得，大姐，你也别说话老是那么难听，说他就是算计我。这先生，我还原一下你啊，你把话说得太早了。你真的踏踏实实跟他过，照顾他，照顾他的家人，忠心耿耿，然后提供情绪价值。我告诉你，你过10年、20年。他还真的什么都相信你，什么都给你。你说你们才相处1年，你就说房子租了我替你做主，凭啥嘛？你们还没结婚呢，你就说那结了婚以后咱俩的都是一起的呀？谁能接受这观点？人家40多年辛辛苦苦打拼的，帮中间出来一男的，怎么我的就成了他的了？你给人做什么了？就照顾人家1年，你就要拿那么多东西啊？说太早了，想太早了。好好爱他，好好照顾他，相互陪伴，是你的终归是你的。我觉得是这样啊，就是你们之间没有阴谋，全是阳谋，特别好。为什么刚才严老师说了2个点，我特别认可。一个是大姐其实不是看重这给他花点钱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是不想说拿我钱外头去张扬，去对显摆自己了，对，我是吧？是的。大哥呢，真是挺忠厚老实的。大哥没有城府，大哥全都在脸上。哎，我不好意思，我插一句问一下，你这么辛劳是因为自己带孩子吗？对自己带孩子，30岁的时候我们都离婚了，就是不容易啊。大哥好不容易这个遇到的姻缘是吧？我觉得大哥不错。有些事儿我觉得各位有点那个太重了，为什么呢？自己儿子就从来没给花过大钱，然后自己觉得哇，我找到了一个特别好的一个姻缘，然后呢，我终于可以有花钱的底气了，所以呢，我给自己儿子买了7000块钱的手机，我自己的钱怎么了？但是他教育大姐的孩子，那是他的生活。7000不是大哥的生活，而那2000其实是大哥的生活态度。说孩子不应该花那么多钱，他没有其实一碗水不端平，他真是挺心疼孩子的，一直拘着自己，终于现在可以释放了，不容易，没有什么过多的想法，是吧？是。所以说大哥该说的、该表达的全都做出来了，都说出来了。大姐，他没别的心了。对，我平时嘴笨一点。哎，但是其实是你都在脸上了，他没有心眼儿。他不会像某些人去欺骗您，去故意表演给您看，他总是在说他自己的那点想法，很真实。我觉得不应该错过这么一个好人。这个年纪了，也别谈太多喜欢，更核心的需求是，
互补，一个图条件，一个图踏实。当然图条件我也不否认这个，也不是坏事。就像严老师说的，那谁不想娶个媳妇儿对我又好又好看，条件又好的，对吧？也都希望，这也没有什么谁对谁错。然后大哥呢，其实做的也确实不错，很真实，然后也是真的在付出很多的细节，我相信有说的有没说的啊，女方这人感受到了，确实很多还是很到位的。然后包括为什么不用外面的人，你用的是他，其实很多时候也是觉得他很用心很踏实，让他干活你放心，这一点其实也相当于是对男方的一个认可。然后在这儿呢，我想跟大哥再说一句啊，就是大哥您逻辑自洽，立场坚定，观点鲜明，但是我希望您的这套逻辑，还有您有一定的说服能力，我希望这个不要过多的用在您的女朋友、您的爱人身上。我感觉您这不是在夸我。大哥紧张了，大哥想多了，大哥想多了，大哥想多了。这既是你的优点，也有可能成为你们之间关系的导致破裂的一个导火索。是不希望你再通过你的语言给他施加一些压力，因为他信任你，他觉得你是踏实的，你的一些语言他是愿意听的。就我希望后面比较好的一个状态是，我们不去向女方提什么要求，我们把自己做好。然后其实女方这边呢，有一个度嘛，就是该给，该帮，对吧？也不要设防得太死。然后其实到现在的这个状况嘛，其实说白了，谈多喜欢谈不上，更真实、更本质的就是两个人搭伙。但是搭伙也可以搭出真感情，什么情况下会有？就真的配合的好，配合的默契之后，会有这个默契，会有这个真感情。那这是我们大家都希望看到的。所以接下来还是要好好在一起，然后去配合、去磨合。如果真的有一天配合不好，那就再好好想一想。谢谢老师。我们也请我们两组嘉宾回到专门后啊，思考一下，看看你们的最终选择。来，有请各位。各位老师，我能对他说一句话吗？你要说什么？我能最后抱你一次吗？就像第一次见面一样。能。啥意思啊？这是最后抱一次啥意思呀？算是一种告别吧。臭小子，你就那么就秃噜走了？就是刚才坐那儿也想挺多的了，然后就是想最后抱一次，像第一次见面一样。好，支持你，好了，好吗？就走了。姑娘不哭啊，没啥。不哭。一段很好的记忆。小伙子也懵了，肯定是懵了。他哪遇到过这事儿啊？太复杂了，情感他觉得。行吧，看看刚才已经说要最后一次拥抱的这一对小情侣啊，他们还会不会出来啊？来，请开门。啊，这不是出来了吗？哇，这啥意思呀？我都被小情侣搞凌乱了。那肯定是男生又动了什么杀手锏。怎么不情不愿的？啥情况呀？快站到那里。女生这不是最后一次拥抱了吗？刚才他抱我嘛，然后我不是扭头，因为我是有点就是绷不住了，然后我强忍着我又回去，然后我在底下我刚才也想好多，我说感觉就是确实我是做的是不对，以后我感觉我能改变，就是我不服气我们这段感情，我不想把它结束，你知道吗？他刚刚跟我说他做那些不对的地方他刚刚都知道了，然后他也会慢慢改。我想我们吵吵闹闹1年多了，也坚持下来了，我还想给他一次机会。行，那请珍惜这次机会啊，能不能成看你们自己了。拥抱一下吧。我可以相信你吗？当然可以。无论怎样，既然选择了再珍惜一次机会，我们就好好去努力一把，好吧？好，燃烧你的青春吧。再见，谢谢老师。来看看我们这对情侣啊，他们的选择又是怎样的呢？我觉得他们应该能出来。也会出来是吗？他们也会出来吗？我觉得。我不敢说了，行吧，这就是悬念嘛。来，请开门。完了，结果他俩走了。我希望他们出来。为啥？真走了？我喜欢那大哥。大姐没有那么爱大哥。不是，咱以为那小情侣不出来了，这对我认为他们就是不该出来。年轻还有试错的资格。可是那位，哎呀，要小兄弟啊，真是挺大哥是个好人，是个好人。但是大姐没那么爱他。但真的希望他们出来。我真其实还可以再磨合磨合。哎，这个人生路都是自己选择的，人生的言语和行为也是过往的积淀。那可能缘分也没到，可能做的也不够好。那说到根儿上，可能还没有那么爱。希望我们大家都拥有真心的、真诚的、真正的爱。好了，感谢我们5位老师的分享。
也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我们下次爱情保卫战再见。